我们在东北角，今天在生活潮间带。现在这边有涨一点点涨潮，但是涨最高就在这里了。然后呢，现在是晚上5点，有一点点飘雨。你看到对面好像有乌云，对吧？希望这个乌云不会给我们带来太多的雨，好不好？各位看一下啊，这是我们露营车。这个露营车最适合来这种荒郊野地啊，没有任何人来的地方。但是呢，这个地方非常空旷，你看吧，不错吧？如果说我们去那种游客中心，有没有？去游客中心有厕所、有水啊，是方便，但是呢，也会有很多那些其他的车去那边夜宿，所以说会比较吵一些。好，各位看一下啊，这是我们刚刚堆出来的那个用海边的很多的漂流木，你看，很多的漂流木，把它集中在一起。然后刚刚我们捡了很多石头，把它围起来，然后呢做引火，很不错吧？啊，如果说喜欢我的影片呢，就请按赞，然后按小铃铛哦。